日，台湾凯沃名模林伟如、张嘉云等为某知名品牌车展走秀。张嘉云一身金色露肩礼服高贵现身，而林伟如一袭高开叉红色长裙大秀美腿，同时展露事业线，十分性感。张嘉云去年底被音乐制作人男友陈曦求婚成功后，传出将在今年十月步入礼堂。现场他透露，两人对婚礼还完全没有准备，让人捏一把冷汗。就是原本暂定是十月，但是我还是想说，那个最近真的很忙，也都没有时间，好像还没有筹备，还没有开始筹备。因为其实很多人都问我一样的问题，然后我都会跟他们讲说，哎，真的都还不知道。然后他们都会很紧张，就说你如果再不定的话，就是都会不，就是没有饭店了这样。就我想说，这种东西本来就随缘呐。对。二月十四的情人节近在眼前，几位名模却都透露尚没有安排。至于给准老公的礼物，张嘉云则甜蜜笑称，把自己送给他就是最好的了。情人节到了哈，要怎么过啊？你要怎么过啊？跟我一起过吗？哇，没，目前都还没有那个哎，你情人节怎么过？我不知道哎，你也不知道，你要约吗？一起约？OK 啊，好啊。他什么东西都有嘞，他都不缺啊。送一台车吗？送你啊。对，把我送给他就已经很那个了，好不好？他还要我送什么？